上鱼，漂亮！一辆车开过去，感觉上到了那些天宫一样，修这大风车，搞这些路全部烂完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空，2天没有出来钓鱼了，感觉手痒痒的，今天出来钓一下鱼。今天来这个大水坑这里钓鳝鱼啊，之前在这边钓鱼的时候，弹脚鱼是挺多的，还有那些埃及鲢鱼都有，罗非鱼。看一下今天这种水的话，应该能钓到弹脚鱼啊，有点浑浊，然后上面又没有流水了。每次来这边钓鱼的话，很多网友说这个是鱼塘，你们看一下，那里就是有一个出水口出去的，一直流到上面去。他们之前也有抽过这个窝，但是涨水的话，那个鱼就会从那个地方跑上来的。好了，看一下今天能不能钓到鱼。哇，这条冒泡泡应该是弹脚鱼哦，应该是弹脚鱼。稳了这条鱼，中鱼，弹脚鱼，漂亮。第一条货，弹脚鱼，巴西弹脚鱼，放一点草，这种鱼会跳得很厉害的。又来口了，这条什么鱼？看一下，中鱼，又是一条弹脚鱼。这种弹脚鱼一起口的话，基本上能钓个几条的。它是有一个鱼窝，好像2条货了。又来，这条应该又是弹脚鱼，冒了一些泡泡。又冒泡泡，稳了，这条鱼稳了，中鱼，大弹脚，漂亮。这条可以啊，这条挺大了，3条了，好快啊！看看这条，中鱼，又是一条弹脚鱼，漂亮，太漂亮了。黑漂，哇塞，又是一条弹脚鱼，连杆了，真的是爽歪歪。又来口了，看看这条，吸口好慢，这条应该是条罗非鱼，感觉上鱼，哎，真的是条罗非鱼。又上一条罗非，
弹脚鱼，可以哦，漂亮。哇，冒泡泡，冒泡泡，应该是条弹脚鱼啊！这条冒了好多泡泡，种鱼，弹脚鱼，大弹脚。像这种鱼可以了，看到它皱纹了，这种鱼很老了，但是它在外面长得不是很大条。又来了，种鱼，哇塞，真的是爽歪歪呀，好过瘾啊！哦，可以哦。哇，这条又开始冒这种泡泡，应该又是条大货。来了来了来了，上鱼，哦，大货！这条鱼真的是漂亮，这种颜色很漂亮。哇塞，太猛了吧！这条大猛货真的是可以啊，一口直接黑漂，这才是真正弹脚鱼气口，太厉害了！又来了，哇，这条应该是弹脚鱼，上鱼，哦，漂亮，爽歪歪呀，过瘾得很。又来了这条上鱼，呜、真的是不敢相信啊，太多鱼了。我说这条什么鱼在这里吃半天，原来是这种鱼会在岸上爬来爬去的。上鱼，哦，漂亮，大货大货，好漂亮了。这样子吃可能应该又是条罗非鱼。哦，这条罗非可以，挺大条的哦，太阳飞。好了，不钓了，现在太热了天气。现在中午了，看到那边那些鱼全部都浮头上来，没空，给你们看看鱼货吧。那给你们看下鱼货，这个是弹脚鱼的，然后这边是罗非鱼啊，这罗非鱼还是活的，钓了不是很久，真的是过瘾。今天钓这些弹脚鱼，看下多少条啊？2、4、6、8、10、12条，13条，这里钓了13条，都是大的，真的不错。想不到今天有这么多鱼钓，估计很久没有来这边，然后它成了一个鱼窝，都在躲在那个洞穴里面。这条好漂亮啊，这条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